西晋越窑青瓷古仓，1985年9月，临平镇临平山西南出土。整器分上下两部分，下部为盘口深腹罐，盘口下肩部饰有一周磨印贴塑，每组贴塑间均有一透气孔相隔。上部盘口上正面塑出五殿顶双重檐门楼，左右设门阙各一，盘口中心塑一筒形罐，四角贴塑四只长口竖井小罐。盘口上堆塑最为丰富，神态逼真，栩栩如生。